来看国际消息，近日强风暴雨除了横扫英国多地之外，也给欧洲西北部地区带来了重创。风暴在法国、德国、荷兰、丹麦等地一共造成近10人死亡，多人受伤。此外，风暴还导致了当地的航空、铁路和城市交通大面积瘫痪。根据法国气象部门发布的消息，27号到28号夜间，法国西北部地区的最强风力达到每小时139公里。据法国电力部门28号中午公布的数据，狂风骤雨导致法国西北部地区大约4.2万户家庭断电。此外，往返于巴黎和北部重镇鲁昂之间的火车28号上午全部停。